这个消灾除障，不要觉得很神秘啊，这画一个符，什么给你消灾除障啊，什么好像很神秘的一种，这不是那样，那就神神鬼鬼，神神怪怪。消灾除障很简单，就是有功德就能消灾。比如世间的人，你贫穷，财富就能消除你的贫穷，对不对？你犯了罪，我们说什么？将功补过啊！如果你立了大功了，就可以呢。本来判你10年，立功了，减刑5年，那为什么？这不就是将功折过吗？功就能可以灭我们的罪。你得到功德法财，就可以灭除我们的罪业，这是很自然的。那阿弥陀佛照载永劫的修行，他所有的功德，包含在这句名号之内，全部给我们。那还什么灾不能消啊？所有的灾都消掉了，就消灾免难、增福增慧，自自然然这样，消灾除障。这个障碍为什么会有障碍？业障、罪业障碍了我们。那我们念佛的话，既然有功德，也就可以除业障啊，这是很自然的，自自然然的。